奶奶已经去世7、8年，孙女却把她一直放在冰箱，就是想继续领取奶奶的养老金，这样就可以名正言顺一直啃老。紧接着买来奶奶最爱吃的零食，全部堆积在她的身体上，翠花才安心关上冰箱大门。没想到社保局突然到访，说要给奶奶免费全身检查身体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又把奶奶尸体给搬出来。此时尸体早已被冻到硬邦邦的，想要完全解冻还需要几天。就当姐妹们不知所措时，社保局的强哥已经找上门，翠花只能硬着头皮上前拖延时间，结果还是被强哥硬闯进来。此时闺蜜假装跟奶奶打麻将，眼看强哥就要上前，翠花立马将他拉到自己闺房，不但假装跟强哥表白，还约他到外面吃雪糕，直到凌晨3点半，两人才非常不舍回到家。就在这时，突然冲过来几条狼狗，吓得两人赶紧躲回了家里。好巧不巧，这时正好停电，翠花只好去闺房找蜡烛。等她再次回到客厅时，强哥已经打开了冰箱，看来这下真的 BBQ 了。